吃羊腿，开吃。点赞的好朋友给个双击，加个关注，谢谢。太香了，香了吧？香。再来一个。还有一个豆尖，会不会？会。这可以了，干净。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开饭了。今天吃的是鳗鱼、红烧肉条，还有辣椒酿肉。先给小张来一块瘦肉，他喜欢吃瘦的，他来瘦的。多给他倒一点。好多人说我爱吃独食，也多给他一点。因为我吃饭比较快，他吃饭比较慢，不是谁说是吃独食的问题啊。来个辣椒肉，来一块大鳗鱼。好bien吃。哇塞，肉条，辣椒牛肉。点赞的好朋友给个双击加个关注，谢谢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
算了，